各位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今日是2019年1月13日，礼拜五吼。啊，今日才收到1月11日的这个选举的选举公报啦吼。啊，才七天前，一礼拜前收到吼。以前听讲两礼拜前的吼，所以这对一寡外地，也是讲一寡要安排选举的这个吼，我看小可拢有一寡啊，想仓促啦吼。啊，即总情况在变啥样的吼，所以即摆静观其变啦，吼、哦，反正台湾的民主吼、哦，我看爱搁拖几啊年啦，吼、哦，即摆等于民主倒退吼、哦。好啦，今日来讲，两个话题啦吼、哦。当然，咱即个直升机，黑鹰的直升机失败吼，45年前，即叫一号章啦吼，迄当阵是。陆军总司令啦吼，哇，接几下车落来。那么，昨最可惜的讲，这孙逸民这个参谋长吼，讲这个带兵啦，这个吼，啊，甲伊的这个甲美国关系等等的这吼，拢实在是不可多得的人才吼，这也真可惜。但是我咧讲诶，自2017年的这个啊，齐柏林。涉外这个代志，我以前就陪讲，是安怎种种的疑点啊？因为这个时机吼，恰拄好，拄好齐柏林要过去做东部的这个，吼、哦，这个等空中的这个摄影。啊，进前到这亚尼这采矿，拄好矿业化，迄当阵的时间，吼、哦，是国会要来通过。啊，这个亚尼特别几千万的，和政治现金，或者拿的个，啊，一个200万、100万、50万的，啊，所以这吃相难看的。啊，且迄当阵，同款甲昨天气拢无啥问题。我咧强调，火眼四箭主要四项嘛，一个是机件故障，一个是人为疏失。一个是天后立场，一个是意外嘛，吼、哦，偶发事件意外。啊，那么人为事件甲机械故障比例占真大，当然天后甲一寡意外事件即也真歹讲。但是天气好好，啊，若无啥物乱流气流的时阵啊，吼、哦，因为短期间的气流即。卫星动我都查嘛，所以骗不了人嘛。哦，你用临时的气流上，哦，讲所以讲齐柏林事件讲意外，这个不由得人家查。而且当初这个基建是不是故障，你维修甲遐录影存证等等的，哦，你要做一个记录出来啊。包括黑盒子，是啊，遐一台的直升机，遐拄好讲迄台无黑盒子。这是起人一斗嘛，而且当初这个飞安执行长就是王忠新，王忠新就是发生复兴航空两届涉黄金，2013年的7月28日啊30左右，甲2014年的1月7日，连续两届涉的，啊，当初时嘛是黑盒子甲通联记录。店遐圆圆捏捏啊，所以足有问题嘛。啊，同款伊第一时间虽讲啊，这无人为，这无什么迄落，结果第一讲断对意外，所以这都问题啊。啊，我咧讲时间有问题，啊，事件嘛不利于台湾的民主发展。甲即个同款，遐拄好，你反渗透法拖过，是毋是？如果若有预谋，即国安会是毋是回应中国的？哦，啊，所以讲即、這个，我讲头前迄代志足明显的，有弊端、有离奇的事件是向获利者对徐旭东嘛。那么徐旭东获利上济，迄当阵，佮郭台铭啊，竟然摕3500万，予齐柏林的家属，而且处置有300万呢。郭台铭他用钱去踢这齐柏林家属的船，
伊甲徐旭东有啥物关系？拢是财团，拢是亲中诶，拢犯难，是毋是要踢人诶嘴？伊当初摕一个二十万，一个小学讲过关二十万，安尼，即个讲当算甲无要互人。结果你看，一个国民党讲去用土东山，安尼摕四千万，互即个国民党诶，啊，佮透过因老母，啊，迄当阵十月十一月，我讲九月初六，出来问诶政府诶台银，正互伊贷350亿啊，所以摕四千万算啥？等于用买偌济，吼，都千分之一尔。从政府摕伊钱，啊，结果伊摕钱予国民党。啊，即摆徐宝林的代志，伊阁遐大方，甲二三二代，啊，啥物歹阁共尹念良出现？尹念良出现代志个，所以你看，因有拄着弊端、离奇事件时啊，拢要用钱来摆平，那袂输讲伊为善不欲人知，还是讲哦，伊大善人，所以台湾人爱注意。咱台湾钱拢去予遮财团搬的，出现代志时拢用咱的钱伫踢人的腿啊，踢人的媒体啊。所以我希望情绪无要查清楚，有明显有弊端、有问题，无要查清楚，结果你即摆就发生，你嘛不怪嘛。所以我毋要谴责即摆政府啊，吼，因为你执政上大嘛，你啊讲予人知，你若依捏捏。美国人来查，你阁无搞得清楚，我来讲，即黑因对美国的军备来讲，吼、哦，是一个无好的一个结果。你袂使用安尼来讲黑因资金问题，啊，顶回马英九时嘛摔一台，啊，你即摆顶回摔的是一个，那就胡苏甲一个灰心人，啊，那么你即届摔的是摔国家。国军上重要的任务之一，所以拜托的，若无要查未来的一边一个行动党，也是讲真正有一个本土的国会议员，好好来查，好好来追究了。吼、哦，当然，这个政府嘛是拢特别安全啦。好啦，迄我事实我甲即阵嘛毋知，只是讲这个离奇的事件绝对有问题就对了吼。哦好，啊，即摆来讲，我昨要讲就讲，即摆国会即摆袂使讲，吼、哦，剩十天以来，听讲袂使讲一个民调最少，但是咱会用照封关前的，吼、哦，就讲袂使讲民调进程的民调的显示的，啊、哦，来稍微做评论啊。我讲即摆三个总统候选人拢国民党出身的嘛。所以我讲，党国政大党校同路人，即我拢未信任的。我着爱找迄个言出必行，讲会到做会到的。要行台湾民主路的，我强调吼，你讲要建国，你讲要拼经济，你要顾主权，台湾。但是你若无要拼民主的话吼，迄等于无效啦。你台湾若变作共产国家咧，独裁国家咧。你头壳怎？所以爱选迄个政治人物，有真正说到做到，要拼民主的。民主是啥？民主我来讲啊，司法的公平嘛，有公平公正的法治，才是有真正的民主嘛。啊，第二就是要让人民做主的民意充分展现嘛。人民做主啊，爱互公道嘛。要有一个、哦、民主的机制嘛、哦、你初选无要让人民选、哦啊、你一挂民意的需求、哦、你拢共用党国甲政商挂钩，无要让台湾民主，当然袂使。所以我讲，若安尼的话，咱一定要有一个，即届的区域也好，分区也好。即个113位的立委啊，爱好来选，
选一个真正会代表咱本土、代表咱台湾、代表正港要民主的一个政党嘛。啊，哪里即摆国民两党都当兄弟啊党嘞，无啥寄望啊，因拢全面执政嘛，乌拢无济嘛，拢咧国会分赃嘛，无咧顾台湾人嘛，吼、哦。大家拢搁要选举时，才踮遐咧王国干啦，才咧讲吼，无选伊啊啦，朱安华、中华民国迄王啦，啊，台湾不能确保啦，咧靠腰，甲要顾因的利益呢，无咧顾台湾人、台湾的国家安全、甲人民死活，迄拢不值得信任。所以，咱都要为一寡正港的本土的小党、即历史小党来好好选。啊，但是即摆若如果伊，即卖媒体后啊，加即个民调公司的炒作啊，那想讲哦，进前讲哦，民进党人讲什么30几趴、20趴，哦啊，国民党讲吼20几趴、30趴，反正拢两党加起来过半，安尼剩的小党变啦。啊，讲讲阁有一哦什么民进党啦，啊，靠遐即个中国党诶，共款一个啊，中国旗啊，哦啊时代力量，啊时代力量，我来讲啊。五个人都用要分散的啊，那是拢叫民进党栽培，搁民进党甲收买去啊。所以即几年甲看黄国昌只啊咧连销，莫讲连销的啦，黄国昌只咧表演啦。因为源头、弊端，比如赵方金、内里啊，什么 TLF， 遮的源头就是蔡英文嘛。因为蔡英文共封存，搁家己设在其中嘛。像 TOF 听讲3700多亿，3.7条，讲中小企业台商掉了遐，带着 TOF 就是人民演习的这赎回券嘛。啊，当初对2013年小英基就会七月的时阵安排中国的金融的首席顾问曹远征甲金融学校的校长丁志杰来遮。来讲人民币的国际化甲引流嘛，啊，这毋是咧替人民币炒作，所以始作俑者马英九甲彭淮南讲人民币涨势可期嘛，啊，小英基金会你最拽啊，知影懂，才叫你的小英基金会的林全执行长派遮的小英基金会董事邀请中国的金融顾问来讲人民币的好处，然后2014年1月，恁遮的小英基金会，佫是林全、邱泰山、施正吉、胡胜正等等的遮金融班甲红杉金家，规个去拜访中国嘛。所以始作俑者就是因嘛。所以安尼是遮的弊端，无法度好好台湾人解决，无法度。拼民主无大劲，所以等于足济代志拢甲中国咧秘书咧替中国做共款。所以我讲吼，安尼是你时代力量嘛无法度好来监督一个政府。即摆伊咧阁为培植一个激进党，那么激进党甲你讲中国白瞎，但是毋是讲袂使，是讲留欧洲诶。但是留欧洲你回来，你有讲到台湾的公平正义吗？你有讲到咱的民生问题吗？这个政府反民主的司法改革计吼，假司改，搁做一寡乌鲁木齐，包括伊哩一小害遮老居民山上的代志，吼，包括遮弊端的代志，包括必然的公平正义代志，吼，包括一寡民主公道处转等等的。拢咧打假球的时阵，你有去做监督，你有去批评无？那无的话，你讲中国白瞎的代志，你激进，你是咧讲假嘛？甚至你用梳头啊嘛？哦，最近高雄市的公车站哦，会足奇怪的，进前拢激进标的，啊，听讲最近佫时代力量标的，而且改头换面，这两栋那袂输哦，要进南部的大电影遮吼。来边缘化正本土的，所以蔡英文那就甲遮青年的哦，遮的迄个较少年的遮政党啊，哦，
来收尾收头，啊，就是要分化、切割、边缘化这个本土派。啊，所以即卖七八个这个绿色的小党哦，随个随个，台联迄个李登辉的就是出来问市的话嘛，吼、哦，啊，这时代力量佫激进嘛，差不多伊啊嘛。啊，维新党所犯伫这个新潮流出来，都秘书之后壁。超工叫贺多芬来一只以前的红沙餐啊，啊，同款，所以这拢有问题嘛。啊，这立党免讲啊啦，食这讲环保，结果啊，卫生拢咧替串无哩咯，吼、哦。啊，还有什么党？社民党早落去串人都倒伊去哦，串门安排到第三名，吼、哦。啊，即摆什么台澎党啦，吼，啊，甲一个什么，这大概拢无啊啦。哦，啊，所以即卖存喜乐党，甲一边一个行动党。啊，我头仔咧讲咧，头前四个党，互因讲哇，较有门槛5%左右甚至以上。啊，剩诶拢是5%以下。啊，若5%以下，安尼甲弄弄诶，啊，大家拢袂起哩啊。你若平均，绝对拢袂起哩啊。啊，大概。如果若像激进啦、啊，吼，啊，甲即个台联啦、啊，听讲可能拢有30万左右是咧，因为台联以前拢30几万呢。啊，激进若即摆吼出来门安尼，资源送啊济，吼，广告创啊济，吼，啊，民宿维持伊踮遐咧讲台湾学堂，啊啊，若安尼是吸引一寡少年甲戆台湾人吼、哦，我看嘛有即款的是咧，哦，啊，反正因的肯定无一定啦。啊，但是咧，啊，如果啊，安尼是大概啊，大概3%、4%，甚至2%，啊，括弧咧，我啊拢无啊，啊，所以我讲正本土的，大概就剩，哦，我讲除了迄四个党机会较大以外，我嘛无希望因会较大啦，吼、哦，包括民众党，迄种靠演戏的，吼、哦，靠媒体，啊，靠中国的。即款嘞尽量卖好起哩啦，哦，包括时代力量嘛无效啊，泡沫啊。当然啦，因可能要想讲因要有实力啦，啊，因为媒体嘛甲做啊，啊，即卖就剩，哦，比如讲，一边一个，希洛岛时代力量，哦，台联，啊，前面党，啊，甲一个什么党，哦，做台联党好啦，啊，六个党。拢有，如果拢有30万以上的是滴，30万六个，800万两200万，我看根本大家拢无去的。所以即摆不管安怎啦，反正遮迄个前面党诶，吼、哦，啊甲什么党，反正迄、那个卖甲管啦，吼、哦，大概就剩啊，遮个激进嘛好，甲台联诶，即拢已经。小英的附庸党啊，所以因呐有去的话，等于一定是削多加村的党啊。啊，因呐有去的时阵，啊嘛是等于民进党的党，啊因即摆就民进党出来联盟啊，所以你搁选伊等于选民进党嘛。啊，民进党大概八席都无达到一席啊，啊你搁选你要死哦。啊，所以人家村希洛岛甲一边一个行动党，但是。我咧讲啊，啥人只言足必行啊？哦，伊代表性人物一个是阿扁总统，一个是郭柏宏。那么台湾的历史地位啥人只有？足简单诶嘛。当然，啥人只是真有群众魅力诶？啥人只有基层诶实力诶？郭柏宏伊诶党员几个？我想无甲200个、300个吧。一边一个的阿扁们有几个？我看无几百万嘛，几啊十万嘛，吼、哦！啊，若真实的政党党员可能上万几千个有啦。安尼是，伊就是地方的基层的实力啊。啊，你阿摆若真正去的是，啊，你是要怎拼国会？要一边间有一个来着？我强调，即摆。你若加一国会尔，你民间无力量，无法度带动风潮的话，你去遐人无爱找你呢。你就是只遐
我都监督政府，找到这国会弊端，然后民间来发动类似抗争，还是讲这个说明会。你看时代力量，黄国昌大概是在抓弊端去啊，伊到来是民间讲说明会，讲哎，这串门有问题，哇，这阿麦又暗号这有问题。哦，这以前哦出现什么弊端有问题，干嘛唔捌啦？啊，讲讲的几年，所以咱打假球啊。要打准的，你来看讲哦，哎，这以前阿扁啊，为三十岁左右开始一米的倒数镜，加车拼，做议员、做立委，哦，啊，选县长、选市长时，安那咧拼，三十几年来，民进党也好，党外起来时，啥人牺牲过，啥人对民主讲的上大，阿扁尔，啊，郭佩鸿加1989年去哦，魏耀前、红纱军这调查局了，别尹某林秋万，1980年代啥唔知什么事情、什么代志，安排走去美国参加独兵，结果安排这郭佩鸿、李应莲、张三丰、王康禄才回来，叫王康禄离奇超死亡。剩的三个，一个张昌浩有问题嘛，李定威好啊嘛，甚至以前一个郭宇新的特助，吼、哦，这个王能祥就讲，伊当初去甲独门要抢位嘛，争权夺利嘛，所以这人有问题嘛，吼、哦，啊，李应莲搁免讲啊，谢定定好啊嘛，所以较有可能是嘛是中国卧底的一毒品的。无你想甲谢东进即款调查局了比啊遐好啊，吼、哦！因为民进党即摆三个大头，一个柯信良，中国老财，甚至嘛有中国安排嘛，吼、哦！你看总理，这个通管长时啊，桃园事件、中立事件，伊都拢无去用关，小岛事件伊嘛无用关，美联到时阵伊嘛走去美国嘛无用关，这都有问题嘛。就是社中庭嘛，已经确认是调查局了，别啊刷屏嘛，哦，啊，过来一个就是安义昌，新潮流的，这嘛是中国人好在啊，搁一个是苏贞昌，哦，对民进党的大陆来讲，柯信良、社中庭、苏贞昌，啊，苏贞昌就证实1972年是蔡英文因爸蔡杰森迄当阵哦，中国栽培张宏禧，叫伊做。屏东离台北同乡会的会长，第二任的会长、理事长，苏贞昌26岁的历史，就是做遐历史，就是国民党诶啦。所以因遮去辩路美诶岛，就是拢国民党安排照别嘛。所以即摆民进党是照别党嘛，哦，啊，所以即摆郭佩鸿甲因遮斗阵诶。而且甲林秋万以前安怎安排去美国？你当下黑名单，遮来去自如讲无啥清楚。啊，不管啊嘛，张灿凤去予选调台南市长时啊，郭佩鸿甲伊有发生一个海岸地下道的事件，1.8亿的土地贪污案，结果郭佩鸿尾也无代志，伊阁有法度去经营去民事等等的吼、哦，当然。中间，伊对台湾的民主无贡献过嘛，伊也无差嘛，啊是即几年忽然间民主阁予伊接予伊，所以即拢有问题啦。伊想法落去接民主，我甲你讲啊，蔡同荣嘛问题啦，因为进前有人咧收我咧讲啊，当然我无证据，我也无啥咧讲，因为独明内底足侪去用收买嘛，啊转来时，甲你蔡公投啊。在那变啥？啊，一民事时，啊，竟然，荷兰台湾派踮遐入股，啊，入股了，一下甲这个连战的诶这款呢，诶亲家，引进伊几十亿几百家民事，哦，迄当时什么环球电视甲杨宪宏家啦吼，啊，甲这个什么全民电通啦，啊，甲迄、那个，啊、哦。等于是，即迄阵都嘛袂记哩啊，民视的两大股东啦，哦，就是全民电通，我会记哩啦，哦，啊，因就是踮遮
计个引进通派嘛好，还是讲一寡奇奇怪怪财团者，啊来变做大股，其实伟大不掉，恰恰王明义唔代去用买收来怎啦？啊，民主才安尼分崩离析，吼、哦、啊，所以这台湾的绕不要太济哩吼，啊，我嘛无法度讲断定伊就是甲李登辉有关的，但是。时代力量咧成咩啊？迄、那个徐乐道拄咧成立时啊，啊，先去先去找李登辉。哦，啊，所以这个互我着不由得讲，1989年、1991年才乌名单入来，是毋是有默契啊？甲即阵，好啦，咱占阿汉一只啦。好啦，讲西洛岛甲一边一个行人岛，甲村两个要车拼成的，这讲有法度去国会来。强力监督民进党，也是有法度去挡遮个国民党，因为所有个遮国民两党都拢兄弟啊，党变做两党一家亲啊，甚至国会即摆目前是四党一家亲嘛，所以就一定要有本土个政党入面。我毋只讲先有再说啦，不管是落倒啊一边一个行动啦，当然咱是希望讲哦，啊先姑且讲做迄落倒嘛是。正牌本土政党，因为因足不满你蔡英文的嘛，啊，姑且甲相信伊，吼、哦，啊，因为啥人上基层是着，当然甲上有民望，佮真正的正港本土派，而且因遮的支持者拢正港无私奉献，无怨无悔的爱台湾啊！你啊看，即十几年来啊，有哪一个政党的支持者？安尼只啊，参拢入数，甲阿翔同款，十几年来一路中举旗啊，咧拼台湾的。我想，除了一边一个行动党嘛，无你有看到许多岛，伊个人一路边咧举旗啊无？甲即阵拢无啊，顶多讲就一边一个行动党啦。所以我们才讲，姑且讲下摆要入去国会，都爱有门槛，5%甚至10%。啊！你若两个加起来无超过10%，你若超过10%，讲啊，一个5%，我一个6%，我安两个可能拢也有机会拢去，啊，无就做咩啊一个去。但是如果是10%以下，8-9%的话，啊，一个拢4%、3%，我系啊，两个拢落去。安尼，台湾的民主路吼，不但国会同款延续以前啊，啊，台湾人过得好似北方，任人宰割啦。所以讲，一定要有一个正港的本土政党入去甲伊车拼嘛，去甲揭发国会分赃，甚至讲因到底是安尼变啥嘛，都一定要有一个党无爱甲人妥协，哦，袂去甲人乱卖讲啦，就袂甲人去同流合污啦，啊，这一定要有一个正本土的政党嘛，所以这是我今日要讲先有再说的啦，啊，但是要先有再说，咱用两个来考量嘛。一个就是讲，这个等于一个民调的考量也好啦，哦，一个实际上现实上的考量，就是讲啊，你若无10%以上，你一定爱看哪一个民调，当然即摆袂使讲民调，就是讲即摆哪一个城市要有机会，较有机会，那么有点像弃优。弃弱保优嘛，哦，啊，第二就是实质的优劣的因素考量嘛，啥叫实质的咧？讲什么党入去国会啊，才有法度产生战力、强力，有法度有效来固守台湾嘛？我头先讲的迄个因素啊，啥人才有法度有这行政历练？有这个实际上的群众魅力甲基层的实力，哦，啊，而且有历史上的民望，尤其我来讲啊，国民党即摆咧勾结吼，甚至甲共产党背后拢咧勾结的，你一定要有一个上大的卖点嘛，或者一个议题啊，有法度去拆破的情况，我来强调是边缘嘛，边缘边缘嘛，是伊才有代表性嘛。所以讲，今日我看了这几天的发展啊，
阿扁总统已经第一个，在伊的迄个网络讲批评蔡英文当初代替叶芳如伊的政大的法律研究所的学生啊，替马英九的迄当阵的余文官所讲叫伊特赦嘛，人阿扁也讲我他会使乌白特赦，即款的不公不义的代志，结果叶芳如见笑当受气。不但安尼，尾啊叫人一卖一阿扁的案、政治案，拢逼人做假证嘛。包括陈敏欣的101大楼嘛，包括严大并富华的严大的总经理杜丽萍嘛。所以，这拢要甲阿扁判重刑的起诉嘛。这款的未见起啊，公然教唆作伪证，而且是有事实证据的。结果蔡英文到即阵无去边缘边啊，这都有问题嘛，吼、哦！啊，郭炳宏有即款的条件无嘛？所以我讲，用即款的条件，吼、哦！啊，而且你有法度国会甲民间里外合基层的实力，甲阿扁啊，才有迄能力嘛，伊才有迄行政力量，甚至伊才知影讲台湾发生什么款的点点滴滴，伊有法度来。思考要安怎检讨，要安怎重新予台湾人捍卫台湾嘛？尤其伊即摆除了叶芳如这代志，伊今日嘛去告这个319枪击案嘛。啊，你啊看，本案的开始就是319枪击案啊，就是国民党、共产党为着要害阿扁啊，叫新奇设局的烛光浮云319枪击案嘛，当初就卖救嘛。结果马英九未见效，甲蔡英文当初咧抹黑阿扁啊，加害者，阁是冤屈者，阁是配合共谋者，结果咧骂阿扁啊自导自演，马英九的历史地位，你甲看真大龌龊、偌恶极啊！但是问题是蔡英文帮马英九咧暗号啦，吼、哦，我讲什么案才有法度予人民觉醒？觉醒啥？有法度拆破国民党甲共产党、民进党勾结，害阿扁啊真面目嘛？2006年才倒扁的，即摆全部拢是蔡英文的高层内底，所有几乎拢是啊。所以，那安尼是毋是一边一国，较有这烧麦本，较有这车半性，较有为着台湾的民主的推动，甚至台湾的独立建国之路啊？实际上，有法度甲美国配合。当然，咱不一定讲寄望美国，但是咱家己一定爱有法度做一站、挣一站。咱台湾人有法度超之在我，有超之在我。即摆美国咧重视台海安全、台湾的民主化中间，咱才有机会里应外合，一国会甲民间，甚至台湾本土派甲美国、日本的结合来。保守台湾安全嘛，这是我今日要甲强调，吼，大家好好选择啦，吼，来。